谨慎理财，快快发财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新闻，我是莎娜。美国联准会升息啊，导致台股遭逢资金调节，恐慌卖压涌现。法人建议操作上呢，可以寻找本益比低 KD 指标皆低于20，进入低档超卖区，并且去年营收成长双位数以上，近一年股利发放达70%以上，有中航、西华、核心等14档个股。专家表示，有不少中小型的电子股呢，在短线跌升下带动了低阶的买盘进场卡位，反弹的力度呢有转强迹象，预料筹码基期为短线影响股价的主要因素。分享这则新闻给大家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。客新闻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